真的假的？你口罩戴好啊！口罩哎、啊，就要送你去医院呢。口罩戴起来，马上送你去医院啊！我别管束啊！手过来啊！啊！你拍了我就不会痛啊！来，不要再踢了哦！你冷静一下，不要再踢了哦。越踢会越痛。救命！我上厕所啦！好啦，等下去医院给你上啦。救命啊！他们要把我强制送凯旋，你们不要。谁跟你说？谁跟你说宋可璇？我现在发烧，你们这样子对我，啊，就是要送你去医院治疗啊！大概这样哦。昨日夜间20时许啊，一男子进入派出所，称心悸、身体不舒服。那值班员警听闻后立即联系119。那消防队同仁到场后，该男子竟自行跳上救护车，且脱下口罩，有干呕、咳嗽的情形。那经救护人员与员警共同制止后，该男子情绪突然激动，并往赤坎东方向步行离去。那警交同仁于后尾随安抚，并劝诫该男子将口罩戴上。未料该男子持续不配合，甚至有闯入路旁民宅的行为。那我们见状立即押至张男上担架送医治疗，所幸治疗后经采检为阴性反应。那研判该男子疑似精神状况不稳，后续交由医院持续进行治疗。